大家好，我是家政赵叔，今天给大家展示一期波轮洗衣机的全拆清洗教程。好了，咱们现在看具体的操作步骤。现在开始准备咱们的工作区。进到顾客家以后呢，在工作区的地方一定要铺上这个防护的布。这个防护布呢是起到给顾客家的这个瓷砖或者木地板做一个防护，因为咱们的工具都是铁家伙，防止磕碰。这些工具都要摆放整齐。第一步呢，要把这个上盖一共4条螺丝，前边左右有2条，后边左右有2条，一共4条螺丝给它卸开。4条螺丝拆完以后，咱们这个上盖就可以打开了。打开上盖以后，咱们发现这个盖板呢，它一共有4条螺丝。4条螺丝拆完以后，这个盖板就可以拿下了。我们拆下这个上盖板以后呢，可以在这个洗手间花洒的位置，用刷子一边刷一边去清洗它上面的灰尘污垢。然后大家现在看到的是这个波轮，然后中间呢有一个大螺母，咱们找一个比较大一点的十字改锥，把这个大螺母拧下来。大螺母拆完以后呢，用掉这2个钩子，然后把这个波轮呢，咱给它扒上来。这样上下晃动，波轮转盘拆下来以后呢，咱们要用到这样的一个工具套筒扳手，然后把这4条螺母呢给它拆下来。4条螺母拆下来以后呢，咱们就可以把这个滚筒给它提起来了。提这滚筒的时候呢，要左右晃动一下，因为它时间长了可能有点比较紧。晃动以后呢，往上提，这个滚筒咱们就拆下来了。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把滚筒提出来以后呢，它的外筒壁上也是太多的这个污垢，咱们要用清水边冲，然后用刷子呢去刷洗，然后最后用清水给它冲干净，这个外筒清洗就可以了。咱这滚筒提出来以后呢，要对这个滚筒进行下一步的拆解清洗。这是滚筒上边的一个配重块、平衡块，它周边有一圈螺丝，这一圈螺丝拆完以后呢，这个配重块就可以拿出来了。咱们拆解洗衣机清洗的重点呢，就是这个洗衣机的一个过滤网，它的污垢呢都残存在这个过滤网的后边了，所以我们要把它拆开，清洗干净。我们这个滚筒拆开以后呢，把它分解完毕，用刷子和清水给它清洗干净。清洗完成以后呢，如何拆的，咱们还原路给它装回就可以了。最后试机一切功能正常，咱们的清洗就完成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这个滚筒波轮洗衣机全拆清洗教程就结束了，感谢观看。